这是一台不太正经的音响，拿在手里是这样，但只要放在盒子上，音乐立刻立体起来。这就是蜂鸟 Bro 骨传导音响，和指尖差不多大小的航空铝材机身，采用骨传导技术，附着介质平面上，通过振动接触面实现扩音效果。通过蓝牙就可连接，旋动按钮就能调节音量，单上随赠吸盘，吸哪都牢靠。随着音乐律动的 RGB 灯光也挺酷炫。这样有趣的骨传导音响，无论是放浴室门、家里墙上，或是其他物体，都能带给你意想不到的惊喜。